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在10月8号公布的世界经济展望报告当中预测，中国经济今明两年将分别增长7.6%和7.3%，比该组织7月份的预测值分别下调了0.2%和0.4%。Our forecast for growth for China for this year is about. 我们将中国今年的增长预期定为7.6%，明年调整为7.3%。主要是因为我们认为这是一个比较合适的增长步伐，因为到目前为止，中国的增长主要受投资为驱动，经济太多依赖社会融资和信贷驱动的投资，这样一来，风险增加，特别是金融部门，金融部门的资产质量。最近的增长大部分是通过政府预算外的投资，主要是通过政府的投资平台来实现的，资产负债表以外的资产风险也在增长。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的这个预测仍然与中国政府自己设定的增长目标保持了一致。为了实现经济结构的调整，中国政府将2013年的增长预期设定在7.5%左右。经济改革30多年，中国目前以政府投资为主和出口为导向的经济增长模式被认为无以为继。中国总理李克强不久前表示，要以壮士断腕的决心推动经济结构的改革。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的专家认为，中国当局的决定是正确的途径。中国当局不太愿意继续目前的经济增长模式。国际货币基金组织认为这是一个正确的途径。下一步当然是要向消费为基础的增长模式改变。当然，这里还需要一些改革，包括扩大社会安全网络，由市场机制来决定利率，以及开展风险基础的财务等等。不过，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的报告警告说，中国经济增长下行可能会影响到其他国家，特别是新兴市场和发展中国家的商品出口国。中国不是唯一一个经济增速放缓的新兴经济体，印度今年的经济增长预期被下调到3.8%，在先前预期的基础上下调了1.8%。墨西哥的经济增速预期被砍掉了几乎一半，为1.2%。巴西经济增长的预期被下调将近0.7%，为2.5%。世界经济进入了一个转型期，发达经济体在缓慢的加强，多多少少在我们的预期内，但是同时新兴经济却在放缓，比我们7月预测的要放缓的速度要快。正是因为上述新兴经济体增速的减缓，才促使国际货币基金组织下调了全球增长的预期。国际货币基金组织预期，全球经济今明两年将分别增长2.9%和3.6%，比7月份的预测值分别下调了0.3%和0.2%。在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发表上述预测的同时，美国国会就债务上限产生的僵局还在持续，美国政府部分还处于关闭的状态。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的首席经济学家布兰查德认为，美国政府关门的时间如果不长，影响不会很大。如果不能够提升债务上限，将会产生更大的问题。时间拖得越久，将会导致更严格的财政整顿，这几乎肯定会影响到美国的复苏。无法支付债务产生的影响会立即被感受到，这将会给美国国内以及国外金融市场带来影响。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的报告还说，美国考虑退出量化宽松计划也会给全球的经济增长带来影响，太早退出将会导致一些经济体的借贷成本提升，随着投资者的大批撤出，一些新兴经济体的资本市场将会遭遇进一步的动荡。 VOA 卫视，思阳、任于洋，华盛顿报道。